照这个态势下去，官运亨通，步步高升，不远矣。 魁州城马斋星，现跳王女之舞，预祝博王殿下此行，马到成功。哎呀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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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！王女之舞，寓意着吉祥如意。郡主的双腿有旧疾，好几个舞步都不到位，不够流畅，当众献丑。 你不知道已经破坏了此舞的雅致和本王的兴致吗？殿下，斋星本意只是预祝殿下一切顺利。你虽然出生于魁州城，但你早已经许配给本王，请你自重你的身份，好好的博王妃不当，跑到这个宴会上抛头露面，不让你做，你执意而为。不想见到你，你却偏偏出现。 郡主为何总是爱离经叛道，触怒本王？殿下息怒，不要为了一个恣意妄为的女人坏了兴致。恣意妄为，你这个形容很贴切。郡主自小个性乖张，魁州城人人皆知。我劝郡主识时务收敛一点。 免得惹怒了博王殿下，连累了魁州城众人。这位公子，我们之前认得。郡主啊，您只认得让您伤心的男人，却不认得被您羞辱过的男人。容在下提醒郡主，秋亲当日，您说什么来着？猜木盒，听彩蝶振翅。<笑> 郡主当时姿态高，还放言道来我马府提亲者来一个我羞辱一个，简直目中无人呐！三位公子提及旧事，若是当年有得罪之处，还望见谅。只是能够把此事记到如今，不知是三位公子记性太好，还是心胸狭隘呢？郡主还是一点没变，还是那么伶牙俐齿。 难怪被博王鄙弃，天底下有哪个男人会喜欢你这样的女人？哼哼，七兄，这话可就不对了。天下一定会有男人爱上郡主这样的女子，对，就有如狼耳力，能听得见彩蝶振翅的男人。<笑>博王，依在下看，这种男人怕是死绝了。 要不然就是根本就没出生过。<笑>说得好，国王殿下，徽州城第一花魁绿福姑娘所跳的王女之舞，比起马郡主来，好过千百万倍呀！而且容颜仪态，更是有过之而无不及呀。 刚刚是场闹剧，本王也想瞧瞧更好的。哎哎，殿下，殿下，下官这就叫人去找绿福姑娘。来，郡主还不离开，是想继续留在这里，搅扰本王的雅兴吗？殿下，各位宾客。 斋星先行告退，干杯。